据当地村民讲，这个洞以前有个土财主在里面藏了很多的金银财宝，而且呢，没有人去找到过，至今没有人探到底。今天我们去一探究竟。这是通往它的必经之路。在这个墓地的上方，到那个位置找一下。来看一下这个路，真担心里面突然跑出一条蛇来。寻龙精神看缠山，一重缠是一重山。点毛说到洞口了。哇，好凉啊！到洞口了。哎，这洞还有一把铁锁给锁住哎。这个洞口已经封堵很多年了啊！我们在当地村民的指引下找到了这个洞口，然后我们经过了报备，拿到了这个钥匙，然后我们要开锁进入这个洞穴。今天我们探这个洞穴呢，据说里面非常非常的漂亮，然后当地人给它起了一个名字叫做西西里洞。准备进入了哈。好 ，OK， 西西里洞。好，准备开锁。洞里面会不会？现在我们要打开这个尘封已久的大门。哦，芝麻开门。开了，芝麻开门已久的大门。哎，这个下。绳索系统已布好，这你们真的还是等待下降。见我们下降。帅帅给我拍一个。再拍了。打开地狱之门，我们要下降。好，准备进入了哈。等队长进去，我们把大门锁了。有的小石头注意啊。OK， 那一根是什么？尽量清理的。嗯。马帮主叫那钻头拽你那个卡箱包里面。啊？这钻头拽到你的卡箱包里去。你把东西收好了哈。嗯。往下降。快速下降。你那根木棍把它扔出来吧。没事。这不还可以了是吧？啊。啊。这个好像。从上面下来之后，下面的空间真大。他们在前面看什么？哇，里面的空间陡然增大。哇，一帘幽梦的感觉。好，哇，这里面这些都是人为的痕迹，以前肯定有不少的人来到这里，他们是怎么下来的呢？我们下来都是要用到绳子，这古人还是很厉害的。你看，这个好像一个金元宝。哇，这又像好像一个金元宝，你看到没有？是的，就像个云盆。来，钻进来。走，钻进来。你还挺看。吃这种关，吃这种关。把包包钻进来。哇！帅帅进来了。里面有金元宝吗？刚好这边都是塌方。这边。这个是我们。这边能钻出去。这个闪闪发光的，这个外面是空的。没打通道。喂，对喂。哇，这上方就跟天门一样。哇，下去。哇，这后面就像龙骨一样，哇，就像龙骨呀，对不对？对。哇。这个做的好像龙骨，龙脊椎看到没有？对。对。像龙骨，像一个龙骨一模一样。龙的那个脊。太漂亮了。这个真的太壮观了。对。对。太美了。我去，继续往前，继续往前，哇，绵绵细长都是这样。对。绵绵细哇，这个太漂亮了。这就像一个大瀑布。这闪闪发光，你看过里还发光。对，那边比彩楼，那边干净的比彩楼。从上面下来，这里都是钙化池。这个洞除了钙化池就是钙化池，还有各种各样的钟乳石，闪闪发光的钻石。
白黑相间的地方就是以前的水位处。从这里我们就要开始进入洞穴的第2层了。然后这里是以前的一个水位线，顶部的这个天屋是水量大的时候不断的溶蚀形成的。翻过这个钙化梯田，哇，看马帮子劈叉了。哇，这什么情况？下面是万丈深渊。哇！你们下面呢？下面什么情况？往前靠一下，我看一下。哇！这天吗？下面洞道还在左上方那边。这边洞穴还在我前方也是。从这个尽头钻过去，还有另外一番天地。看这边，像钟乳石林。哟，你看这边。千奇百怪。很小的钟乳石林。看这个地上还有好多碎的这个钟乳石，不知道是被哪一帮人给干坏的，太可惜了。看这个球像个什么？像一颗大钟。马云的蚂蚁森林也来了。嘿呦嘿嘿嘿呦嘿。也不能阻挡我奔前程。嘿呦嘿嘿嘿呦嘿。也不能阻挡我奔前程。嘿呦嘿嘿呦嘿呦嘿，管他山。我要认真面对我的人生。从那边爬上来之后，哇塞，看一下这里的钟乳石，我们看到了什么？又是一片闪闪发光的钟乳石。这个就是洞穴里的奇观，太难得了，简直。从这个钻石群这里降下去，里面又是另外一番天地。我们看一看下面都有什么呢？等待着我们去击灭，看能不能找到传说中的那个土财主的家产。上面降下来，看到了一道石瀑布。瀑布看到了没有？好大的一个石瀑布，而且这个石瀑布上面你看，闪闪发光的。对，哎呦，你看这底下，全部闪闪发光的。看前方是不是？全部都闪闪发光的。哇，那个好几根柱子，好像魔杖一样，挺有意思的哈。好，我们继续往下。你看帅帅激动的。真漂亮。走，继续向前探索。走。哇，看前面那个大厅，好多钟乳石景观。这下方就是个。上面全是钟乳石啊，对，有好多断了，应该是地震的时候掉落的。嗯。感觉是踩在钻石山上行走。你看到了，水还是很多的啊。所以形成了现在我们见到的这种钙化梯田的奇观。来，金丝猴下来吧。走。走喽。此景只有洞穴有。继续向前出发。好，转过来。你看，闪着钻石，啊，闪着钻石光芒的钙化梯田，这个很少见的，非常珍贵，非常稀有啊。哇，遍地是美景啊！看这一片，哇，这真漂亮！哇，他们全是钟乳石。哇，一个字，太美了！哇，闪闪发光的钻石，太漂亮了！啊！不错，这个真神奇啊！都得让你把大胡子。这像是一位新娘的盖头。哦，还有把遮阳伞再补一个。
在它的旁边，我们又发现了一个狗洞。听老毛讲，里面发现了一座房子。看一下这一捧捧的体树梨花。在它的旁边，我们又发现了一个狗洞。听老毛讲，里面发现了一座房子。请注意倒抽，请注意倒抽。好，前面能钻进去吗？可以，里面感觉像个房子。进去看一看。里面像个房子。对。这儿钻进去看。看。哇！里面真是别有洞天啊！飞机飞上。哟，这还能钻进去？这里面有个石瀑布。那也有个侧洞。还能钻是吧？多少钱？这边还有一个。好，钻进去看看。哇，这里像是龙的巢穴。再说，这是2室1厅啊，2室1厅。2室1厅。哇！来，追您跟上，从这个洞钻进来，这里面可以进。啊，钻进来之后，这边是个石瀑布，通过这个石瀑布，过来看底下。哎，你看，这里还可以进来。还可以进。啊！哇，这里面好像一个小房间哈。对，看它的后面，闪闪发光的钻石呀！哇塞，太美了，太美了！哇塞，这也太好看了吧！你看，一口一口的。能下得去？能下去？下面洞腔很大啊！我们下去看看。好。哇，全部是闪闪发光的钻石山呀！看，哇，这以前像是到汉白玉。哦。太漂亮了！跟上！哇！你别照我，你照上面10万，人家说照我这上面来了。啊，毛毛是啊，是这样。上面好多哈。对。看这章鱼。啊，洞穴花海。你头顶上甩甩。哇，我头顶上还有一只大章鱼。大的。这个里面真的。从这个小洞穿越过来，又是另外一番景色。来，走下，这边下。哦。走。哎，哇，下面有个小裂缝啊！下面有个小裂缝。有个小裂缝可以钻进去是吧？对，我们发现了新的，下面有个小裂缝。马宝组钻进去了。哇！这通不通？快发现了什么？哇，你们看，这青花盖上的这个印子，你看一条线。等我一下啊，等我一下。哇，一条横线。手套必须找到，我操！这个盖钱啊，这青花盖钱，你看，哇，这里还有牛车那条线，看，青花盖钱的一条线，看这里也是。啊，清华盖成一。还有各种漂亮的钟乳石奇观，闪闪发光的布丁的钻石墙，全部都是闪光的。算是精工。你看你这边。哇！你看，我去，真漂亮。这你们家的墙面有关是这样的，太壮观了。钻石山，我们看过了太多的钻石山。你看那个小洞里面全是对金光闪闪的钻石颗粒，这都是云，你看，全是云层，我去，这全部是钻石云层，对，全部是钻石云层，太漂亮了，看那边全部是钻石云层，哇，看这上方，毛毛说你往里面走，这个漂亮，帅帅，你们里面通不通？里面不通。哇，上面还有平台，
下方。好，从那里爬上去。哇，简直太美了！看看，我下方都。哇塞！我们对这个洞穴进行全部探明了，但是最终也没有发现宝藏。可能他们所说的宝藏是这种石头吧，发光的石头。再来放一段音乐给大家欣赏吧。可能我总不会忘爱去哭一场，失去原本模样。可是我总不会忘爱去空一场，像是人海茫茫。疯狂的发挥想象，书写着我的过往，伤痕被当作勋章。可能我总不会忘爱去哭一场，失去原本模样。可是我总不会忘爱去空一场，像是人海茫茫。疯狂的发挥想象，书写着我的过往，伤痕被当作。可能我总不会忘爱去哭一。现在这个洞穴呢就已经探索完毕了，后面是个死洞，全是塌方裸石区。这个洞穴的美景呢，我们已经完全欣赏到了。现在我们要返回了，出发下一个洞穴，走。